有虚空才有世界，哦，才有三流大地，那就可以了解到，哦，文殊菩萨说，哦，这个哦，阿昧空本如，假如说我们迷妄不迷不妄的，这个空哦没有，它没有世界没有，世界没有，全部回到佛性本体啦，整个啊哦宇宙都是佛性本体，很宽广，哦。